经历了 S4 赛季的风云变幻，冬去春来， S5 赛季如期而至。 S5 春季赛的24个参赛名额将由 S4 秋季赛的前12名和第15届勾勾斗地主锦标赛第一站12支晋级队共同组成。 S4 秋季赛前12名中有一队放弃资格，因此第15届锦标赛第一站的晋级名额增加为13支战队。24进8赛段，S4 秋季赛前八名将作为种子战队与剩余十六支战队平均分为四个小组，在每个小组中非种子队先进行两两对阵，败者直接淘汰，胜者再与种子队进行双败淘汰赛，每组前两名晋级八强。八进四赛段，晋级的八支战队将重新分为两组，面对新一轮更强大的对手进行双败淘汰赛，每组前两名将杀出重围，成为春季赛的四强队伍。决赛赛段，四支战队经过四进三、胜区决赛、败区决赛的激烈角逐，产生最后两支战队会师决赛，而他们将在决赛场上上演一场终极之战，争夺 S5 春季赛的冠军奖杯。凝心聚力，战火续燃，新的赛季，新的阵容，各路人马重整旗鼓，是老牌战队强势加冕，还是新锐战队横空出世？ S5 春季赛，我们共同见证。勾勾斗地主冠军杯均采用复式团体赛的比赛模式，复式团体赛是一种两队对垒的比赛方式，每队有四名选手上场，各分为两组，选手们与对手交叉而坐，形成两桌，同对手两两厮杀，并且两桌的牌完全相同，相同的一副牌要给两队都打一次，这样比赛的公平性、竞争性就得到了充分的保障。选手落座之后依次叫牌，根据叫分原则，最终成为地主的玩家将获得底牌，此时对方两位队友自然变成农民，本局队友则处于观战状态，这就是复式团体赛的打法。S5 新赛季赛事重磅升级，非常值得期待哦！除春秋季赛外，公开赛、锦标赛、混合赛也将全面开启。熟悉的配方，熟悉的味道，欢迎您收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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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《勾勾斗地主冠军杯》。四大赛事环环相扣，层次分明，总有一款适合你。老牌强队持续运转，新生力量。